空气污染越来越严重了，不仅我们担心，连小动物们它们都不愿意了。下面请欣赏话剧《狮子打喷嚏》。我们相信你一定会做到的。练身体，我弯弯腰，踢踢腿，还来一个深呼吸。哎呦，怎么我的鼻子痒痒的？不是我又感冒了，上次我这打了个大喷嚏，把大人们吓坏了。我要吃医生那药。难怪你今天看上去好像很疲劳。请进。先生，你这么早来找我，有什么事吗？我可能是感冒了，最近我的鼻子老是痒痒的，很想要还有上次我也打了个大喷嚏。什么？大夫，你帮我瞧瞧吧。让我听听你的心跳，没有什么事。把你的嘴巴打开，让我看看。狮子先生，你挺健康，没有什么病。那怎么我的鼻子痒痒的？可能你的鼻子过敏了，多呼吸新鲜空气，慢慢的会好了。哦，那谢谢你。那怎么会呢？我没有吃闻其他的东西。难道是因为我没有洗脸吗？我得找一条河把脸洗干净。以前这水又清又亮，那怎么变这么脏呢？早上好，狮子先生，你在歇息吗？你好，侯老弟，快点过来，我们可以聊聊天。好啊。最近你的身体
气里有一个怪味道。原来这里的空气很清新的。我也觉得最近肚子老难受，现在我们吃的水果又黑又脏。我知道是怎么一回事啊。你知道，快告诉我们啊！是啊，快说说吧。森林里外面的工厂每天冒出各种颜色的烟，吓死人了。我刚从那边飞过来，你看我的羽毛，以前我是雪白，现在我是个灰鸽子，气死我了。哦，那是这么回事，难怪我的鼻子老是痒痒的，还有很想要打喷嚏。先生，你又要打喷嚏了？你又要打喷嚏，那我们要走远点比较安全。我会尽量忍住的。哎呀，又怎么了？我的胳膊都要断掉了。哎呦，你快帮我一下，我爬不起来。对不起大家，看来我不能住在这里了。我要找一个没有怪味道的地方。我留下来老打喷嚏。不会的，现在发生的事跟你没有什么事。对呀，不行，我留下来要连累大家的。不会的，是工厂里冒出来的黑烟影响我们的安静生活，跟你没有什么事。对呀，别走。那我们该做什么才能让狮子先生留下来，也不会影响大家呢？我们去走